黑角陈半两，丁香一分，郁金殿下，和朕说说，你到底喜欢他什么？谁喜欢他呀？这香不是给他调的吗？谁给他调的？怎么了？舍不得我，要跟我告别？若是和朕是真不明白啊，朕的太子到底是静明还是天真？你告诉太子，叫他老老实实在宫里待着，不许出去。你怎么来这里了？死缠烂打的本事我可不差。陛下，就你这一个外臣，连身份体面都不要了吗？我跟他争的是你，我宁可战死，不愿苟活。回去，这是本宫的令旨。我做的是天下的皇帝，你做皇后如何？你有没有爱过一个人？你有没有恨过一个人？我想问你，后悔这一生吗？他垂眸叩首，到今来再别比杀生坠毁不起。我倒是有一个好玩的去处，你愿意一起吗？带着我去看灯，陪我去外头的酒馆。我赌你不敢喝。荒谬，随随便便与人出来喝酒，好大的胆子。今天我送你一个花红，十箭中靶心，送你的。是什么？施主噩梦。谁问佛系万众独孤独他苦海难回身，谁大相思一寸飞光双人战尽差几分，是他心里留在青史也是传递情一生。从来千秋万后万古断家不负世人为父亲赴约，何必当真？赐你摄政的权利，朕没负你吧？朕以为可以将心比心，朕等得好辛苦啊！天下无道，是我的罪过。求你为了朕，皇后还要在朝堂之上让朕难堪吗？我根本就不需要皇后的身份。当初你们还在妄想能够，臣是来求赐婚。臣爱你。半步，罪臣要是畏罪自裁，朕还需要一根簪子。看着他，别让他死。明明知道慈悲无量，苦海无边，却还是期盼了你，期盼再重逢。原来爱如咫尺，此间痴着仍盼重逢客。原来薄幸命定，何里长夜长心事道。九重之巅，君王也寂寞。纵然玉阙登临，盛夏紧握，你此生那都将背负着。我是什么人？那也是我。皇上，您刚才在皇后宫里。我去皇后宫里干什么？皇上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
去